接下来我们用一个比较完整的案例啊，它是应用在能源上面的案例来看大数据分析它怎么样影响这个能源管理。我们时常听到很多智慧智慧城市智慧交通智慧能源，但是智慧是怎么来的呢？其实这个智慧呢是靠大数据驱动的，也就是说，假如我们没有知识，没有这些 data， 没有这些 data 协助我们了解整个状况，我们是不可能有智慧的回应的。所以在智慧能源来讲的话，它的最终端还是需要有data 的收集。所以在终端呢，其实我们可能是要有智能电表可能是要有我们叫 smart plug， 在家里面很简单的采集这个耗能的资料，一直到智能电网里面的各种 sensor， 或者是在那个再生能源的设备上的各种 sensor， 了解说我们到底采集了多少再生能源，然后可以跟完整的电网合并在一起，让它产生最大的功效。所有的改善措施，所有的管理措施都必须要根据数据，它才可能智能化。所以在过去呢，我们的所有的这个能源使用上，其实它都是单向的那现在呢，因为有这个物联网的方式其实我们可以做双向非常动态的不但是说我们使用的资讯在让这个能源公司它可以知道，能源公司也可以透过这些资料回头再来影响个人使用的状况，使用者随时发生的信息的状况都可以让那个能源公司知道，能源公司在及时的不断的预测，不断的修正管理，使得整个能源供应可以被最佳化所以大数据呢，或者说这个大数据分析呢，事实上是驱动整个智慧能源管理一个非常核心的功能。那整个过程呢，其实跟我们前面谈到的不管在消费者端的大数据分析，或者是在工业端的大数据分析，其实都是一样的，透过数据收集数据的处理整合特征选择资料探勘等等这些过程它才会达到这个智慧能源管理的效能所以这是一个完全对照的程序在能源管理上，其实它也是这样做的。那智慧能源的可能应用呢，其实它有非常多。一旦我们有这个资料之后，我们可以想象到，一旦我们有这个资料之后，我们知道你的耗能，我们可以推断你的碳足迹。所以在工厂里面，我们可以推断这个工厂里的碳足迹。只要这个耗能的状况可以被精确的跟那个产品生产结合在一起，我们也可以推断这个产品的碳足迹现在也是非常重要的。那有了各个耗能的资讯之后呢，我们才能做有效的电网管理否则电网管理只是一个强制性的或者是一个制式的电网管理，它不会太有效能的。那有这个耗能的资讯呢，其实耗能呢也反映到生产的状况，所以透过耗能资讯呢，我们也可以了解整个生产状况。为什么这条生产线比这台生产线生产的少？在我们还不知道它到底生产多少东西的时候，通过耗能，其实我们就知道为什么这个公司生产比这个公司少，为什么应该说这个厂生产比这个厂少或者我们也可以了解说，是不是整个这个那个生产线或者整个工业区它生产是不是开始往下降，也可以透过耗能的资讯的改变我们可以追踪生产，我们可以改善产品。假如这个产品是耗能的产品，我们根据这个产品使用，我们也可以改善这个产品因为这个使用者的状况、使用者的环境我们可以根据收集来的资讯来协助改善这个产品，让这个产品在这个特定的使用者使用的状况之下，它的耗能可以降低。那也可以做非常多的 benchmarking。我们刚刚有提到了为什么这个同样的超商的商店，这个商店跟那个商店里面的布置完全一样，贩卖的量也一样，一个商店比另外一个商店它的耗电多很多。我们可以通过这样的比较来协助改善。那更可以作为这个政府制定能源政策的基础，然后协助整个城市做永续化的发展所以是一个很简单，就是收集耗能资料。但是这个耗能资料呢，其实一旦我们收集到了之后呢，其实它可以产生非常多的智能化的服务。
那在整个再生能源的环境里面，也有非常多的透过这个工业互联网跟大数据分析可以产生的效能在这个工业互联网的环境之下，其实我们会有很多的功能可以联系。那这些联系呢，可以不断的有信息产生来沟通来改善。譬如说这是一个风发电厂所以它这个整个我们叫做 wind farm 就是风电场它就很多这个风力发电机它必须要连接到智慧电网那可能风力的这个 farm 跟风力的 farm 他们又要沟通它可以交换这个能源跟交换信息。那小到这个 turbine to turbine 两个风力发电机，它在发电的过程当中，它也要透过长期的大数据的学习，知道怎么样的状况之下，它的转速跟这两个风力发电机它的距离，一个在旋转的时候对另外一个旋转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对它发电效能产生什么影响等等。那这个也是长期可以透过大数据分析来改善另外还有像 turbine 到 battery 这个 turbine remote monitoring 不断的 monitor 它的这个运作的效能我们还可以做预测性维修因为风力发电事实上是很容易发电机是很容易损坏的，风太大的时候它转速过快的话它很容易坏掉，很容易烧掉，很容易故障所以也可以透过长期的各个机器的运作的资料的收集来做预测性维修让整个服务的功能做得更好。所以整体的这个风力发电呢，也可以透过大数据分析的方式来协助单一的设备跟整体的风力发电的效能做得更好。那我们很快的再看一些例子基本上这个大数据分析呢，其实它正在改变了整个电网的运作因为我们可以从这个大数据分析呢，我们可以了解这个电网里面原来会产生这个停电的各种原因，我们可以透过不断的资料收集，我们可以预期它可能会停电的状况，我们可以很快速的回应，当电网断掉之后，我们很快的修复它。那假如呢，我们透过这个适当的网络的系统呢，其实我们可以 build 到一个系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透过人为的介入，我们可以让流动在这个电网里的这个电力呢，它的信息呢，不断的可以回馈到系统里面来，让我们系统里面有个良好的管理，使得整个电网的执行呢变得更有效率所以这些回来的信息呢，我们必须要有能力分析跟提供自动化决策的机制，使得电网的管理它的效率提升。另外就是电网里面跟那个再生能源它之间的整体的协调合作，怎么样让根据预测来决定怎么样的变化，使得整个电网的合作它的损失最少，使得它整体的电力的运用可以最佳化。另外透过大数据分析，其实这个我们可以让智慧电网它原先它所收集的资料呢，其实它可以变得更有智慧化，让整个电网不只是电网管理，而是智慧电网管理。所以它所需要的功能，所做的功能跟前面提到的非常接近，不断的收集资料透过资料它在内部自动化的分析建立的模型，当各种情形及时发生的时候，我们可以用过去的模型来配合现在所发生的状况，来预测应该会发生的状况，然后适时的介入来避免停电或让整个再生能源的结合，或者让电网的运作的方式能更最佳化。那这些服务的功能呢，事实上也可以影响到消费者端的或者客户端的需求让整个信息收集来之后，我们可以及时的回馈给使用者，让使用者根据这些信息
来改变它的设备的使用的时间跟使用的方式，使得他们可以节约能源，或者是直接用这些信息来协助做所谓的叫故障侦测就是我们讲的预测性维修，整体的通过远端资产像风机的资产的监控，然后预测性维修跟透过远端监控来提升它运作效能的方式所以虽然是我们是说只是收集能源资料，那能源资料只是各种 sensor 的资料，但是在这一节特别要提到，就是光能源资料一件事情，我们就可以取得非常多的利益。那这个利益呢，很多是跟能源本身有关的。它的能源资料呢，其实也可以变成很多我们要做的管理工作的资料的基础那它可以产生非常多的重效。所以在这一节或者在这整章，我们谈到的是大数据分析在工业上的应用。它的应用大家可以看到，它是非常多的。那它的应用呢，其实跟消费者应用的架构其实是非常接近特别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大数据的收集是要长期执行的，不是等到我们要大数据的时候再收集我个人也非常相信拥有资料是拥有可持续的竞争力，也就是我们必须要拥有一些别人不容易轻易赶上抄袭的竞争优势。我认为资料就是一个可持续的竞争优势。